亲爱的中国朋友、兄弟姐妹，最近几天我们收到了有关新型冠状病毒的新闻。我们听说现在大约80人去世了，我们感到非常的难过和担忧。今天我在这里表达对中国人民的热爱。我想说，在这个困难时期，巴基斯坦与您同在。我们相信勇敢的中国人民和强大的中国政府有能力应对这次灾难。我们祈求患者早日康复。我们希望每个人都安全，希望很快看到繁荣、健康和幸福的中国。把中友万岁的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